妈，你他妈有病！干嘛？之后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你吵死了！我在钓鱼，等下再修嘛。修个屁啊！修！啊！小孩子打死你！啥都没有了，我操！快点啊，下来！我操，应该打就掏出完了，快点啊！操！啊妈，啊我在家呢。啊，我知道。妈，没信号呢。兄弟们啊，这是一朵花，一个道具，下回我们测试一下路人，看看路人的反应。为了避免吓到路人，我先回家给我妈我爹做个实验，双击溜溜想看他。